就参数不改了，然后打到手动上，然后把这个刀库打出，然后点手轮。坐标记下来，关上，把那个记下来，然后你抄了就行了。你用笔记吗？不用，就是输到这个票制2803，输到这里边。2803。你现在不改是吧？改一下也行。改吧。啊，第一笔。1553.8不用，1553.